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Ocam 这套荧幕录影程式啊，怎么样抓到系统里面的声音和麦克风，怎么样让它录到声音哈？那首先我们先检查一下 Windows 7哈，我以 Windows 7为例哈，来这个小喇叭点一下右边键，滑鼠右边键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录音装置。那你点选录音装置的时候，你要你的录音设备，它会有绿色的波浪状，哦，就是它会接收到你讲话的声音。这个就是系统有正常的启用，好，系统有正常启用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播放，好，那我现在开一首歌曲，好，你看喇叭这边的设备，它也是要有绿色的声波的样子，哦，也是要有起起伏伏，有没有？这样也是表示它录音有设备有抓到我们要的东西，OK，这样理论上应该就会有录到声音了。